啊，我甚至都说，要不你生完老二之后，你去找个男朋友？你假的，你开玩笑啊？不是开玩笑，我是认真的，我是可以。在外对兄弟和善友好，在家对妻子冷暴力，王月星究竟有多双标？那你们今天回来吃饭吗？不知道啊。哎，我跟你讲话呢。啊，我说你今天能回来吃饭吗？不知道啊。回来就没得做饭了。离婚后，王月星参加节目活泼开朗，给兄弟做家务做菜都是一把好手，靠着居家好男人的表现吸引了一波粉丝。但在与吴雅婷结婚期间，王月星的状态却是天差地别。他几乎是一个生活不能自理的人。我们家一共有三个小孩，王月星、王唯一、王凡树。那时吴雅婷对王月星的评价是长不大的孩子，回家的次数屈指可数，甚至吴雅婷生孩子的时候都不会在医院里一直陪伴他，并且两次生产皆是如此。刚生完孩子，我还处于在一个产后抑郁的一个阶段，我还是蛮需要老公，最好是能多点时间来陪我。而王月星却在节目上不停输出自己的恋爱经。你既然爱一个女人的话，那不是她想要什么你就给她什么吗？我希望我要通过这个节目，逼自己吧。结果转头就对吴雅婷态度敷衍，彻底暴露了他是个长不大的男孩，甚至还在其他节目中吐槽吴雅婷。婚前娇小可爱的妻子，婚后却像母老虎。因为他之前是可能是比较还时而可爱啊，然后娇小的。我见过，我见过他的。然后呢，他现在婚后之后就变成一个像女王啊，母老虎啊。而二人在一起的原因，比他们的婚姻更加离谱。每次去到 KTV， 我都会会一眼看中那个最漂亮的女生。我当时一进去，我一看全场最漂亮的她。那个人当时我很直接，我态度尤其直接，我就坐在旁边跟他说了。我喜欢你。从前的王月星对这招百试百灵，可吴雅婷却偏偏拒绝了他，更加激起了王月星的征服欲。之后两人在朋友的撮合下走到一起，可结婚本身是一件很庄重的事情，但令王月星步入婚姻竟是冲动使然。所以当时怎么会那么早就决定要结婚？冲动吧。甚至早在18岁，他每谈一个女朋友都会想结婚。我18岁的时候就冲动就想过要结婚。我每一个深爱的，就是包括初恋包括前女友，都是那种想结婚，看似要立好男人人设，却给人一种不靠谱的感觉。眼见王月星身为偶像却越描越黑，主持人赶紧救场。谁料王月星觉得根本没有什么不妥。可是月星，你知道你现在这样跟我们讲，刚才那个答案听起来就是，如果上一个愿意结的话，你就没有下一个，就没有现在老婆了。所以到头来，结婚只是他一直想要的结果，和谁结婚好像没有那么重要。老婆，你现在老婆如果听到这句话，觉得自己是可以被取代的吗？那我没有，我如果没有跟上一个分开，那就遇不到我老婆嘛。那没办法。更加令人无法理解的是，在吴雅婷生完二胎后，王月星甚至表示可以接受开放式婚姻。我甚至都说，他不是喜欢吴彦祖啊、金城武啊、余文乐啊，我甚至都说，要不你生完老二之后，你去找个男朋友？你假的，你开玩笑啊？不是开玩笑，我是认真的，我是可以。而他更是在镜头前借着开玩笑的名头，说自己最大的愿望就是离婚。离婚？开玩笑。而王月星最终也说到做到，只是那句颇具讽刺意味的室友，简直让吴雅婷多年的付出成了笑话。不过婚姻是两个人的事情，不爱就及时放手，或许对两个人来说也是一种解脱。